舒爽的风啊，秋高气爽，快来这里感受凉爽的风啊，还可以看五色大画，还有蛋黄歌彩绘。哎呀，真的很有创意台南岛闽自由农园园区公所办的呢，10月9号到28号，那到柳营泰康有机农场真善美食代广场那边售票来看。哦，你看人家铺那个塑胶布是这样铺的啦，塑胶布中间有一只木管了哦，还会绑绳子啊拉嘞。哎呀，很有智慧，很聪明啊！他学人家农作、施作的方法，盖上去，然后挖土。挖土是要让那个塑胶布不要被风吹走。等到种那个可能是种瓜类，种2排的呢，可能还要加那个铁管弯成圆形、拱形啊，然后加塑胶布防雨。哎呀，很有创意啊！这样盖塑胶布啊。来这边学这个功夫啊，自己买套学呢。你也看。